来看看，抬人家物啊，有点凶哎，兄弟们。这个发动机呢，是我们直播的时候啊抬下来那个271的那台发动机，大家都很疑惑啊，为什么要把这个发动机抬下来？其实抬下来呢，原因啊有很多种啊。这一台就是因为在加油门加到1500转的时候，会有一个啦啦啦啦啦的一个声音。当然了，检查这个问题呢，我们还特意什么？特意做了一个专用工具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专用工具啊。机油滤芯上面打了一个表，测它机油压力的啊。机油压力不够，泄压啊，只有0点几个压力，加油门的时候，那肯定是发动机内部有存在一个泄漏的问题。那么之所以要查它泄漏呢，所以说我们要把这发动机抬下来，油底壳拆掉，气门塞盖拆掉，然后呢，通过我们这里刚才用烟雾测漏仪打压，压力打进去，大家也看到了，在这机油泵的这个位置啊，它这个橡胶垫这里管子这里冒很大的烟，证明什么？证明这里已经存在了一个泄漏的问题。那除了这个泄漏的点，还有一个泄漏的点啊，在我用气枪给它打一下，大家呢可能会看得明显一点，因为这里泄漏了，还有其他地方你要更大的压力啊，就是在这前面啊，摄影师注意细节啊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就是这个石龟链板这个位置啊，看到没有？这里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泄漏的地方。那你2个地方加起来的泄漏，那到我们发动机顶部的压力啊，肯定就不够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压力不够呢，肯定会产生什么？我们发动机啊出现一个异响。客户呢过来就是解决这个1500转的时候啊，有这个声音的一个现象。那么经过我们拆开以后呢，发现呢，机油泵漏了。这前面呢，主要就是这个位置一个洞啊，一个洞这里。那这个洞这里呢，主要就是这个蒙盖啊，它断掉了啊，整个蒙盖烂掉了，脱开了。脱开以后呢，导致啊这前面也泄漏的很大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整个发动机的供油系统啊，它就缺少了一个润滑，缺少润滑，它就会产生异响。那它这个蒙盖呢，总共有2个啊，一个是在这个侧边的，还有一个呢是在这个前面的啊，这个大家可以看到吧？这个是完好无损的，暂时呢还没有出现问题。当这个出现问题啊，也会出现同样的故障啊。那么很多朋友都说我们这个视频啊，老是拍到一半没有结尾。那其实我们拍视频的主要的目的呢是什么呢？那主要目的是找到这个问题的故障点啊，那它故障现象，再然后呢一个故障点。那至于后续嘛，那主要嘛还是让客户来决定嘛，对不对？我还是那句话，车子问题我来搞定，是修是换客户决定。